我有祖国，我有母语，我的母语是热血一般黄河的波涛，我的母语是群星一般祖先的名字，我的母语是春蚕口中吐出的丝绸古道，我的母语是春鸟舌尖跳动的民歌中国，我的母语是丁香凝结的雨巷，我的母语是傲雪绽放的红梅，我的母语是浓的化不开的乡愁啊，我的母语是划开天幕的雷电奏响黎明的号角，我的母语是一种连接，我的母语是一种文明，我的母语是一种财富，我的母语是一种骄傲，我有祖国，我有母语，我的母语是小学课本里的看图说话，我的母语是儿时布满月光的摇篮，我的母语是祖国版图最南端曾母暗杀的群岛，我的母语是珠穆朗玛地球最高离太阳最近的地方，我的母语是遨游太空发出的问候，我的母语是奥运升旗奏响的国歌，我的母语是每天新闻联播的准确时间，我的母语是每次放飞白鸽的我的共和国的生日，我的母语是一种血缘，我的母语是一种凝聚，我的母语是一种标志，我的母语是一种精神，我爱你。